25号回家了。回家了有到6月2号回来的时候嘛，发现我店里的这个就是2个冰箱的电闸全被扒下来了，我2个冰箱的那个牛肉呀全坏了，都臭了。闪女士的店面位于新选闪电厨房杭州庆春店，主要做小炒黄牛肉的外卖。她签了一份共享厨房会员服务协议，服务期限从今年2月到明年3月，每月要交5000元基础服务费。闪女士介绍，这相当于租金，还有1500的公共服务费，类似于物业管理费。3月份的牛肉嘛，都存在那里。然后有个10几盒，一盒在个700-800块钱吧，反正有个小10盒左右，上下都是2个冰箱，整2冰箱的菜全坏了。一共有多少钱呢？大概？一共有7-8千块钱左右。听你的意思，你的牛肉都是3月份购买的？不是3月份购买了，是3月份以来一直在做嘛，就是存在那里的牛肉，冷冻着的。那这种它能储存多长时间？冷冻的牛肉一般时间长嘛，没关系嘛。没关系，基本上半年以内都差不多嘛。它的价钱会比那个鲜牛肉要便宜吗？基本上我也是有很多都是鲜牛肉做的，鲜牛肉是存在哪里的。闪女士说，牛肉太臭，拍照取证后就处理掉了。她事后去查了监控，发现自己回老家的这段时间，至少有3拨人进入过她的商铺。扒了不少几家，看到了，是吧？只是看到人去拉我店闸，但是把我推我店或者拉我店，但是没有确切的能看到哪一个人做的这个事情。你的门不能锁吗？我们一开始是锁的，他这个给的这个锁呢，我锁不上，那镜头要大的锁不上。我找店长说了，他说好，一直都没有换。然后店长那里也有我的钥匙。闪女士店里装着空气开关，除了总闸以外，灯、冰箱、风机等电器的开关也在这里。闪女士强调，自己回老家前，冰箱的电肯定是正常的。27、28号那天是要去检查水表的，所以说必须要进他店里边。那么还有一波的话是在30号，在监控里可以看得很清楚，就我们的消杀人员进去，每家每户要进去放一些防脏然后就驱鼠的一些药剂或者是耳剂但是他进去的话是拿手电筒进去拍的，他没有任何开灯的一个动作。闪电厨房的李店长说，5月28号，属地街道开展消防突击检查，有第三方公司的人员来到他们这里，进入过闪女士的店铺检查天然气管道。检查这一块，我们以监控这上面来去做来看的话就是大概率的话是28号那天，就是检查天然气管道的这个检查人员在开关的时候可能是误关了。是闪电厨房的这个员工带着我们去的。那么小伙子不知道是哪里开店哪里关店的，带他去的那个员工跟他说，那么这里开，那么那里开，那么然后我们那个小伙子们就这里开了，然后走的时候嘛，两个人又在那门口，要不又在那两个人都在那里都在那个门口，这个就视频上可以看得到的。那么他就关掉了，关掉这个店之后呢，他是5月28号出的事情嘛，他们是这个6月2号回来的嘛，然后6月3号嘛，我这里是接到消息了。我想的嘛，不管是不是我们的责任，是不是我们的原因，我想第一时间来解决这个问题。闪电厨房那边跟我们讲的说法是，大概率是你们的员工把这个电闸拉掉的。我们小伙子呢也讲过的，他说这个电闸在哪里我也不知道，是谁说的，在哪里开的就在哪里关掉的。那我们总不可能说就错在哪里，错就是进去的时候打开了灯。他是打开灯的，他里面黢黑嘛，然后出来的时候嘛，又在原位给它关掉了。那么你这个你怎么说呢？第三方检查公司的工作人员觉得，冰箱电闸到底是谁关的，仍然得打一个问号。他说，为了解决问题，在之前的沟通中，已经转了3000块钱给闪女士。他接受了，然后他说其他的费用他再找那个闪电厨房去要去派出所是定了5500块钱，我们协商的是5500块钱。然后呢，消防给了3000，应该是给3000，然后物业是出2500，然后找物业协商，物业拒赔。就是闪电厨房了。对，闪电厨房拒赔。我们有义务配合街道的，就是一些检查工作，所以我们不可能阻止说，就是不行你来检查，我们不允许你来检查。那是不是也有义务通知一下租客呢？那这一块的话，就是怎么说呢？就是
我也是不知道这个怎么会去回答你。对，那至少要征得租客的同意嘛。因为他这边的话是属于一个就是相当于日常检查，就是检查你的这个就是天然气管道，但是就是如果就算是我没有跟这个就是沟通的话，可能这一块就是对于它产生的结果这边也不会产生什么。采访时，单女士提出了退租，他们压我的押金不给，返我的物业费，返我的损失，返我这么多天的误工的时间、误工的费用。我的要求不高，我就想走人。房租我可以退给你，然后这边有一个食品保证金我也可以退给你，但是像入场费跟这个履约保证金这个的话是写在协议里的，这个就是没有办法去退的。就是履约到这个合同结束的话，这些费用是能退的。对，这个都是正常退的，就是履约保证金我是正常退的，就是入场费这一块的话是没有的。单女士打算去咨询一下律师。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